NBA 说好，我是089 iPad Space Plus 的小妙。恭喜小妙老师089获得台东县杰出演艺团队，掌声鼓励鼓励。我想问一下小妙老师哦，搬去台东之前，在台北过的什么样的生活？养尊处优，纸醉金迷啊，没有了。以前会为了要养跳舞这个工作，然后去打了5份工，然后有钱去上课这样子。哪5份工作？主要都是在饭店业，就是早上10点的时候会去那个 A 餐厅去上早班，然后上到2点的时候下班去练舞，练完舞了以后5点去另外一间餐厅去也是做晚班。哦，还有去做过意大利的葡萄酒进口商，还有卖过生前契约，大概是这样子。所有的一切都是为了想要跳舞，所以你搬到台东去是为了要圆舞蹈的梦吗？不是，是因为我想要小孩子在那个自然的环境长大，然后再加上因为我是都包嘛，其实对我自己的自我认同一直在摸索当中，我不想要小朋友跟我一样遭遇到一样的状况，就希望小朋友能够搬回台东，然后可以学习爸爸那边啊，或是我们这边的一些文化。还有哦，我觉得小孩子要摸过土才会珍惜土地，所以我希望他们可以多玩土。没想到他们现在太爱玩，都待在地上，都没有起来的意思。那你在台北生活了大半辈子，突然要搬去台东，有遇到什么挫折吗？我那时候有朋友告诉我，有一个第一届原住民金石百万计划有去申请。我还记得是在火车上面，我带小孩子回外婆家，就接到电话，他就说：“哎，小妙，恭喜你们获得计划了。”就在火车上大哭，然后那个哭是很崩溃的哭。在台北生活了30年，我要去到一个我都没有进去过的台东，然后就觉得很恐慌。后来就那一阵子就不知道为什么，就只要翻圣经或是打开电视，就会看到创世纪12章说你要离开本父本国本族本家那一段经文，大概看了5-6次，就有比较安定下来。那刚刚讲到089舞蹈工作教室，英文叫做 iPop Space加 plus， I 是 indigenous 当地的族群的，会用 indigenous 是因为台湾有很多的族群，除了原住民之外，还有客家、闽南、外省、新住民。然后我希望我们的舞蹈工作是可以呈现出台湾在地族群 ，pop 就是流行文化，希望透过族群的元素跟流行文化的结合，然后可以让不认识我们的人可以认识我们。那为什么叫 space 呢？其实是太空，外太空的意思，就是希望我们就跟外太空一样，各种元素都会发生。然后为什么是有加上 plus 呢？好，还要更好，还要更好，所以就是一直永无止境的修正改进。在089。担任什么样的角色？好多哦。好，那第一个板娘是吗？嘿。制作人。对。舞蹈老师。对。经纪人。对。导演。对。厨娘。嘿。听说学员最为称赞老师的厨艺，为什么？因为现在他们有上课，我们的课程都比较紧嘛，然后他们可能就没有吃饭，我们那边附近也没有便利商店。有一次好像下大雨还是什么，我就煮饭给我的小孩子跟我老公吃，然后那小朋友好像就来不及出去买食物，他们就说：“老师，我们可以一起吃吗？”我说：“哦，好啊，就一起吃。”就变成了老师，我们今天要吃什么？后来就又加上了老师，你今天会煮吗？我就说：“你们是为了要吃东西，还是来练舞才来工作室？”他说：“我们是来练舞啊，但是你的东西真的很好吃啊。”小妙老师，那你对089以及你工作上的愿景会是什么？就我其实最想做的是表演艺术学校，学生们加入我们了以后，可以透过表演发现他们人生还有其他不同的生涯规划。他们可能会透过表演接触到设计，或是接触到行政，或是接触到硬体技术。对，所以我想要透过表演让他们接触到不同的职业。透过社群媒体，我知道089最近在忙一件事情，叫做沉浸式的剧场，那是什么？因为我从以前就一直觉得台东是一个晚上很无聊的地方，就只要下雨就没事了嘛。第二个，因为我一直很想做表演艺术学校，然后也发现台湾有110多所的表演艺术相关科系，但是这些毕业生出社会以后就业的机会就很少。那其实我看了很多国外的例子，他们透过表演艺术创造了很多就业机会，那我觉得台东是个很适合做这件事情，那所以我就做了。如果市场建立起来，不仅可以刺激就业机会，还可以保障表演艺术工作人员的一些权益的话，我觉得这件事情应该做。沉浸式的剧场，请问你担任的
是？我担任好多事哦，我担任制作人、导演、演员、编剧、行销、法律，反正就是各种事情，很厉害。自己讲，听起来零八九做好多事，可是在其中呢，零八九越来越成功了，你有没有认为自己牺牲了什么？还好耶，因为我觉得任何的坏事发生都会带来好事。据我了解，你有面对人生的转折有两次，2019年的重度忧郁跟情绪解离，那时候是什么样的状况？2019年我们做完一个很大的演出，叫做花姐的店，然后我那个时候是担任演员跟制作人，因为那个时候在中间要协调那个导演组跟在地执行的工作，然后自己要接受演出，因为我有特别强调希望要有在地执行，殊不知这是个很严重的错误。他们中间出现了很多的争执跟一些的就是可能工作的方式不一样。我记得我在国外的时候，在泰国上课的时候，我还要一直透过 email 或透过电话要处理这些纷争，都会觉得压力很大。然后后来是演出完了以后，通常大家不是演出完都会有一种有满满的成就感吗？我没有，我就只想要回家，家里躺了2个礼拜，后来才发现自己可能生病了。你那时候接受了什么样的治疗？本来要勒令住院，但是因为那阵子正好是过年期间，我有跟医生说我不想要住院，然后所以我就在台北。我那时候我的爸爸妈妈跟我的姐妹们，他们就会轮流把家里的各种会伤害自己的东西全部藏起来，然后就是坐在那边看着，居家隔离的概念。是什么信念让你撑过来？什么信念哦？觉得事情会更好吧，就突然有一天就不知道为什么躺一躺，躺在觉得说我怎么可以一直躺在这边呢，然后就突然心血来潮就去跑步了，然后就从台北回台东，就日子就继续这样子过，然后接受治疗。这样有接受什么样的帮助吗？我小孩子学校老师，我学校的老师，然后我的先生，我的家人，然后我的婆婆，还有我的一些亲戚朋友，然后太多了，我数不完，所以感谢天吧。2022年又有一次打击，身体的另外一个打击，子宫颈癌。哦，对啊，我那时候是11月16号收到这个讯息，然后我爸爸生日是11月19号，收到这报告的时候，我就传讯息跟我姐还有跟我妹说，我的语气还是这样，我子宫颈癌，然后说我要不要送给爸爸当生日礼物，告诉他我的子宫颈癌。后来我还印象很深刻，就是医生在要告诉我治疗方式嘛。他就说可能子宫要切除掉什么，然后我当下就问他说，那子宫会掉，上面的器官会不会掉下来？也没有什么太大打击，好像就这样子。小妙老师看起来还是依然很乐观哈。那你要不要呼吁一下大众，面对身心病友，正确的态度是什么？一定要先找专业的治疗，千万不要听身边亲朋好友说什么偏方，什么去拜拜、去教会、去什么。那癌症病友呢？反正就是生活，就是你想吃什么就吃什么，想玩什么就去玩什么，想干嘛就干嘛，但是就是好好睡觉、好好吃饭就好了。在去年的时候，你发表了一个祖语创作歌曲，请问你祖语好吗？我不会。那为什么会想用祖语来发表？人只要被逼的时候，有无限的潜能跟潜力。我们零八九的演出风格都是 iPad 嘛，就是一定要用有原名元素的东西去做创作。我先生在排舞的时候发现有些音乐不好用，不太适合他的排舞方式，或者是会有版权的问题，然后他就说，那不然我们就自己做一张专辑吧，迫使我们工作室的人每个人都要做一首歌。那他就说，你也做一首泰鲁格族的族语。我就那个泰鲁格族的那几个旋律做了一个曲子，然后再写中文词，想要把我那阵子的心情，这一阵子的心情把它写下来，就请我妈妈跟阿姨把它翻成族语弄进去，然后再找台北的一些 beatmaker 或是部落里面的一些创作人帮我一起修，然后就出了这首歌。我们现在有这个荣幸要请小妙老师来唱一段吗？你敢跟个拉古尤斯马路萨巴哈那多拉古尤这的后能路南而无达的我苏阿少跟便利干萨巴斯波塔哈乌亚斯嘎拉哈斯跟便利干萨巴 With 哈哈哈哈 With 哈哈哈哈
来宾三桌请掌声鼓励鼓励。我们来谈一谈这个背后的心情是什么。我的家庭很多元，宗教信仰上面跟族群上面很多元。那其实我在这个很多元的家庭中长大的时候，其实有些时候会不太找不到自己的那个自我价值在哪里。那但是自从我生了小孩以后，就开始好像慢慢找到自己的一些定位在，尤其是发现自己是妈妈的角色。我觉得女人有时候虽然看起来很柔弱，但是内心蛮刚强的。我发现我在这段期间里面，即便是很辛苦很困难，但是我只要看到我的家庭好的时候，我心里就是会发自内心的笑，就会觉得我没关系，我只要唱歌给自己掌声鼓励一下，我就可以重新打起精神起来。在 YT 上面也看得到这首歌的 MV， 在叙述栏我看到一句话很特别，叫做女人若太强会很辛苦，但不强会很累。我的同事他有时候说，哎，你自己写这首歌的时候你有什么感觉啊？我就讲了这句话，为什么不强会很累，是因为我们就必须要依靠别人，就是会有这种依赖感。但是如果我们自己内心越来越强的时候，才发现其实自己也有很多能力可以解决各种事情。刚小妙老师讲到这首歌啊，是由母亲以及小阿姨来翻译的哈，接下来来欢迎这个坚强母亲的母亲，也是这首主语歌的专家来到现场。今天我们说一遍，那么干然后雅古哦，咪咪拉克古德鲁古，咪咪嘎老。老师，请问你来自哪个部落？我来自于洛兹原部落景，最早最早的那个叫做文面族群的那个一个部落，它很小。就是富士村的石林叫洛兹岩啊，那边都是住着文面的耆老哈啊，我就是在那边出生，我的爸爸就是文面的长者，那里也靠近泰鲁格国家公园，所以非常漂亮。我住的那个地方是大家都抢着要的，所以我土地被抢走了这样。老师，刚才小妙老师说了很多哈，听说你在副控室已经差一点要掉泪了，有没有心疼哪个部分？他已经找到了自己。好，知道怎么样去自我突破。其实我真的很心疼，我自己嫁到这个汉人的这个婚姻里面的时候，也是没有桥梁。他能够走到这个台东，而且他没有去过部落哟。我相信部落的婆家那边应该是有为他搭很棒的桥。我的女婿应该是很棒的一个桥梁。刚才小妙老师有唱一首歌叫做《老女》，那他刚刚有讲到妈妈跟阿姨有帮他翻译。老师，你在翻译的期间有没有遇到什么深刻的事情？其实这个孩子等于说是把他的心境啊，那透过这首歌给描述出来，但是他的华语很艰深，他没有讲过泰鲁格语，那怎么样去把它翻成这个比较好念的，这个比较困难，但这个心境是可以安慰很多人。那小妙老师，你今天的金句来跟我们分享一次。今天的金句是越认识自己越认识上帝。老师，你可以帮我们转译吗？你安跟格兰苏纳纳克马来苏人们勒达跟乌都苏乌里，你感是有好，跟格兰是自我认同认识自己，好，纳纳克是自己了哈。如果你对自己的认识很够的话，好，那你也会找到那个生命的亮光。乐达跟乌都叫做乐达是光，跟乌都就是生命，所以就是你会找到那个生命之光。老师为什么想把上帝把它转译成生命的光？其实上帝在创造我们的时候，大地万物哈，就是我们叫编织的神呐。德鲁古来讲叫乌都的尼伦，他给我们这个生命气息嘛。这个上天给我们这个生命气息的时候，其实已经把那道光放在我们的心里面，他已经住在我们心里面了。我会把它形容成，他就是上帝，他就是我们那个光，我们要追寻的那道光。其实德鲁古也有一个就是。对这个部分的诠释哈，向着阳光升起的地方就是好地方。那你碰到任何危难的时候，你向着光，你的生活就是美好。好，小妙老师，你听了明明老师他的转译之后，你觉得有贴切你背后的故事吗？有，很好，好棒棒。不管他说的是上帝，但我们说的是，就是我们的文化。德鲁古的文化就是这样，向着阳光升起的地方就是好地方。再请小妙老师跟读一次，请明明老师念一次。你干跟格拉苏纳纳克，你干跟格拉苏纳纳克，马来苏勒达跟努都斯乌里，马来苏勒达跟格努都斯乌里，你干跟格拉苏纳纳克，马来苏勒达跟格努都斯乌里。
大哥啦，大哥啦，大哥啦！岛屿时间，下次再见，刷牙大汉。